四次上来是敲出了单场的第二支安打，昨天个人两安打，一次的盗垒成功，有一支全垒打。整个球打成了中间方向的飞球单季要跑过来，顾家俊没有接到，球落地一直滚到全垒打墙边，现在张志豪要冲三垒，结果靠着这个深远的安打，张志豪是挥出了个人今年球季第一支的三垒安打。 去年球季十支的三垒安打，包括了十支的全垒打，double double。那今年哦，前面的17场比赛里面还没有出现过三垒安打，今天出来了。这个球送得非常深远，张志豪追了很远的距离哦，最终扑下来，没有能够把球接到手套里面，其实还有一段距离，还有点差距。 那再看到这个飞扑没有之后，就准备绕垒要冲了。在一人出局之后，张志豪挥出了三垒安打，不过战绩第四，主要是打击没上来。防御率排名第三的就是中信兄弟的5.19，排名第四则是蓝鹤桃园的5.73。这个球打高了，现在二垒手往后推，中间手往前，结果 safe， 这个球没有能够接到手套里面。 在今天哦，几次的外野手要来扑这个球哦，最终都没有能够处理好，看似有机会啊，但扑下去了都是差了一点点。所以现在在三局下半一人出局之后，张志豪上到了二垒，对于中信兄弟来讲又是个大好的机会。这个球其实也没有接到手套里面，只是手套挡到。再看一次这个角度，已经知道来不及啊，本来想要手套来盖啊，最后也没有挡到。 前面出局的，那亚夫里过去的兄弟打球。好，现在进入到哇，这个球，第一个球就出吧，右边方向的飞球上去了，哇哦！在今天张志豪再度开轰，今天是连两场比赛挥出全垒打，而且今天前面三个打席，三垒安打、二垒安打全垒打。 哇，最困难的都完成了哦，我可以来期待哦，期待一下，今年球季的第四轰出现在5局下半，而且这是个追平的阳春炮。这个球其实完全被张兆逮中，而且也是一个比较偏高的位置哦，啊，而且今天状况真的是好哦，稍微偏高的，对，完全是咬中哦。面对红胜，其实三个打数没有安打。 哇，这至少应该是要垒安打了，不过速度哦，快会不会冲三垒？那在垒包上的跑者，这个球，哇哦，花花到了三个垒包，没话说，打击的张志豪也绕了三个垒包，带有一分打点的三垒安打。这也是已经是超越完全打击，啊，多了两个垒包出来了啊！今天哦，四支四，而且通通都是长打，光是今天哦，12个垒打数目前。对哇。 这个球等于又失头了哦，又投到一个高的位置，等于跟前一个打席那个全垒打位置有点接近了、哦。是，啊，这个脚程相当的快哦。那在场上哦，这个半局，四个人上来，出现了三支安打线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今天至少呢，有两个问题要问一下至少。 今天差一个一垒安打就可以完成完全打击。当第四支安打出现的时候呢，绕过一垒有犹豫一下吗？没有，因为违反运动精神的动作我是不会做的，所以比赛比较重要。谢谢。好，没有错，就是全力冲刺。好，那一样呢，有没有什么话要对今天现场的球迷朋友来讲一下？ 感谢你们这两场都没有放弃，一直留在场上为我们加油。我们也是从落后到领先，这个生日还是你们的，谢谢。